正常骑行的时候，我们听一下这个声音，走得越快，它的声音也就响得越快。现在用千斤顶把车子顶起来，我们再听一下，看这个声音。千斤顶顶起来的时候没有声音，正常的。不过这个轮子在上面左右摆动的特别厉害。我们现在把这个轮子拆掉，检查一下，看里边有啥问题。轮子在上面摆动的原因是因为这个销子磨得太大了，然后这个轴承也感觉是间隙特别大。现在需要把这个轴承给它更换掉，把这个刹车盘拆掉之后，这个半轴和轴承一起就可以拿出来了。现在需要用这个半轴拉这个半轴的这个工具，把这个半轴给它拉出来。我们看到这个轴承确实就已经坏掉了，我们看到这个轴承确实是坏掉了，刚一拉它就全部散架了。现在把这个半轴给它取出来，发现这个轴承外圈只拉出来一半，还有一半在里边。我们需要用这个工具把里边的这个也取出来。轴承的那一圈留在这个半轴上，现在把这个半轴上的卡簧取下来之后，用这个工具把这个轴承的内圈给它拉出来。这个轴承内圈取出来之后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安装新的轴承了。现在把这个新的轴承先给它装到这个半轴上，套上这个套管，给它砸到位。砸到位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检查这个桥管里边是不是有这个残留的轴承碎渣，有一块我们取出来之后，取干净之后，把这个半轴给它装进去。轴承装到位之后，我们把这个卡簧给它卡上去。现在把这个刹车盘给它固定上，它这个刹车片还能用，给它装上去。刹车锅给它更换一个新的，因为它这个刹车锅的这个孔磨得比较严重，轮子在上面左右摆动，就是这个刹车锅的问题。原来这个旧的刹车锅给它拆掉，把这个轮子给它装上去。这个空载情况下听一下这个声音，看来是没有问题，这个轮子也没有左右摆动。我们现在试一下，看这个问题有没有解决。这个声音很正常，没有任何问题，原来的那个声音已经没有了，原来应该是轴承的问题。